是你的快洗模式都用错了，快洗只要10几分钟，是因为它通过减少出水量、减少漂洗次数、提高电机转速来达到快洗的目的。但这样带来的问题就是出水量少，衣服洗不干净，只漂洗一次容易残留洗涤剂，电机转速提高，对衣物磨损也会更大。如果你硬是要用，可以洗一些不太脏还耐磨的衣物，比如牛仔裤和尼龙面料的衣服，还要注意衣物重量，不要超过承载量的一半。而且快洗模式下真正的洗涤时间只有几分钟，洗衣液或者洗衣粉都要少放。快洗的时候电机运行功率高，对洗衣机还是有损伤的，所以最好不要连续多次使用。